Hello，我是瑜伽的苏小友，把自己一个原创的另类送给你们。这首另类的名字叫做《帝王之路》，我的 YYID 是41670。我一人归我手持战刀任我挥，真心切求一成亏，我帝王铠甲放光辉，大侠传我记情意，征战的时间闯天地，开阔了神界新世纪，我再把了王者诸侯心，玄武七年未显元，我王者情爱两门拳，战场冲在巨情眼，我心和了明月半日悬，疆场身中夺天命，我命已被天注定，征战了轮回乃天命，守王者的本事战神命，斩妖孽一飞天，我修炼千年已成仙，豪情单传传千千，我蓦然回首花满天，入仙界我未成神，再猎三国斩鬼魂，独闯天庭南边门，我坠落魔道普通人。古今泣鬼神，我送人陷海重修神，血染疆场藏赖坟，说此为了当初我爱人。赞记性灭六欲，罪恶之年随风去，背叛了红颜早相聚，我提笔了写下帝王诀。赞神佛不成书，神器一代帝王出，杀落战神鬼神哭书，我乃王者帝王孤，心哭泣伤心神，站在天庭地狱门，脚踏了凡尘生死神，我一生挣破仙鬼魂。灭鬼神杀天骄，心中斗志比天高，成神之后看今朝，说心中的斗志比天高，朱朝阳我冷炽傲，修炼只为成神道，干出了生前多荣耀，我辉煌之中万人骄，灵魂游荡在山界，说是否是我心太气，漫长无边的黑夜，我心中怨恨太强烈，独自杀到天庭边，看破红尘我成仙，和你再次把情牵，说再次的走向那人间。